评审为什么选颜之？以舞蹈来讲，他真的是蛮分的。我觉得他基本上他把自己该表现的部分都表现得很淋漓尽致。然后我觉得他有一个地方就是他的态度，就是在表演的部分的过程中，很享受在他表演的过程中。所以我觉得那点让人家觉得，而且其实他今天的 label 其实算是拉开得很明显。我讲实在一点，他就算是一个有很完整的一个表演。他快哭了，是不是？很感动吗？哎呦，真的。那这样情绪拉回来一点，那感觉上这个年轻人这后面有点秃头的感觉。小心哦，好不好？不要吃太辣，然后麻辣多少吃一点，好不好？重咸的少一点，好不好？这样心情好一点啊。OK。你也是超超大的蓝宝石，好啦，很棒啊。对啊，我们 Energy 有牛奶，我们棒棒糖以后有 Tea 哦。耶、！感觉哦，有没有要再讲什么感谢的话？跳舞跳到现在4年。到底有谁可以顺利进入棒棒糖呢？棒棒糖第二次的甄选已有一位获选了，剩下的10位男孩里面，到底有谁可以顺利的进入棒棒糖呢？要来公布第二位入选成为我们新棒棒糖男孩的，就是谢东玉。因为蓝波老师在冬玉跳完之后出去跳了一下，示范了一下框，让我们知道那个好跟中间差距有多大。对，但是因为我们都说蓝波老师真的是精英当中的精英，天王中的天王，是，所以以参赛者来说，冬玉其实是过关的。但是就是下次那个没关系，加入棒棒糖之后呢，什么都有，还会有人帮你打点造型，这样子那个裤子哈。对，我今天表现其实相当不错，而且其实我蛮喜欢冬玉整个人的感觉。嗯，虽然他看起来乍看有点小安静，希望你加入棒棒糖的团体生活之后会有蛮丰富的收获。很重要，来来来，讲一下加入棒棒糖喽的感想。就还蛮开心的吧，因为我很久以前棒棒糖那时候还没开始的时候，就已经有在招募的时候，我有来第一次，然后就吗？就招募，招募，然后就来，结果还蛮难过，那时候没有被选上。对，第一次试镜就没有过，然后就是之后就一直就学跳舞，然后学到觉得自己OK， 然后就再一次尝试这样子。耶，结果就开花结果了，对，还有土壤在那边给你加分。哇，以你这个形象，像是淘汰赛可以来唱一首《大约在冬季》啊。谢谢吗？好啦，很棒很棒，来来来，现在呢，重点来了。收视率的关键，汤主我了解，其实我也不是很了解，反正观众确实有点怪怪，喜欢看一些另类的东西。先来，这个熟面孔，来好好访问一下，蝎子怎么样啊？现在心情如何？我再也受不了了。你再也受不了了？再也受不了，很想回来，还是再也受不了，就是想赶快跑掉？在这边坐着等真的很受不了。希望今天有好表现啦。还有一位，是的是的，我们最近最有棒棒糖精神的这一位亚修，来来来讲一下现在心情。第二次参加，当然不是件好事情。也不会啊，其实是好的，让我们大家还是可以常常看到你来这边，回来这边很有意志力，想要这个怎么讲，想要做回那上面。对对对对 对，上次甄选的时候没有被选上，心情有没有受到影响？超差的，真的哈，很差。就可是
自己也知道自己的缺点在哪里，对，就努力去改嘛。那知道，我觉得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爬起来，只是我觉得自己的很 man， 很棒。那如果今天万一还是没有被选上的话，会不会再来第三？还会不会再来挑战？先回家打枕头，捶一捶，然后呢？还会想要来挑战吗？还会，是不是？第一，给他掌声加鬼吼一下，这就是我们了不起的棒棒糖精神啦！希望你今天有机会可以回来啦，耶！马上，不啰嗦。哎，今天都还没讲到这句耶，不啰嗦。第三一位哦，要加入我们棒棒糖男孩的行列是。真的是太紧张了，棒棒糖第二次的新生甄选，最后一个名额到底是谁呢？这个最后一位的弟弟可以来我们棒棒糖啦，准备好了吗？我先问敖犬觉得会是谁？觉得Elmo 吧。Elmo 吗？为什么？他今天表演就是比较完整，如果在场的各位，我觉得啦，我自己觉得。Terry， 你觉得嘞？亚修吧，亚修进步很多。亚修也好，不管怎么样呢，希望啦，今天呢有一位也是最后一位，这次甄选会要加入我们棒棒糖行列的，他是谁？一起讲好了，好，一二三，蔡佳瑜。蛮好看的，真的。来，老师们讲解一下选他。我觉得他基本上表演是很完整的，而且他其实在这个东西是比较一般人比较不知道的地方，然后我觉得他就做一个很棒的一个表演，一个很示范，也让大家学到很多东西。然后唯一的部分的话，也是希望他加入这个殿堂之后，然后可以在这个过程中是玩得很愉快的，然后是可以甚至有一些可以互相交流啊，或者是传一些交换意见的部分。那我觉得这个就像刚才君姐讲的，他不一定是每一个人都很适合走什么路线，那最重要是在这个过程中交到朋友，找到自己需要的、想要的，然后做到自己想做到的，那就很棒了。谢谢。我想对两位旧同学讲讲话。好，没问题。蝎子跟亚修是要。然后，其实我觉得蝎子跟亚修，以这样的年纪的男生来说，其实他们也不是说完全没有才华的男生，是在经过这么多次的检验，但是我真的觉得会有一点点心疼跟不忍心。可是我觉得有时候在比赛的场合就是说你们除了跟自己比之外，其实我先要说亚修、蝎子都有比之前在更进步，虽然都没有到完美，但是都有更进步。可是因为今天跟你们比的除了你们自己跟自己比之外，还有其他的新同学，所以我们就必须做一点点的取舍。可是我要再一次说，这是发自内心的，我觉得你们的年纪来说，一次次的回来面对可能就是5-5波，会留在这里或是会走出去，可是你们都还是很勇敢、很坚强，甚至是坚定地走进来。像刚刚蝎子说，我再也受不了了，虽然是用笑笑的态度，但是我相信心里是。那亚修也是，我知道亚修其实是非常在乎，是。那在此刻要仍然是这么样的谦逊有礼，其实心里可能更暴起百遍这样。是，但是为了这份精神，我觉得大家值得给他们掌声鼓励一下。掌声鼓励一下，这两位不简单，他们有最棒的运动家精神耶。Andy 哥，没有啦，我觉得其实当然一定会有失落感，但我觉得俊逸姐讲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真的除了跟自己比以外，在这个团体生活当中，所有都是一个竞争对手。其实就像演艺圈这样子，有很多的女艺人，很多的男艺人，彼此之间也是一样，怎么样创造更好的成绩，其实那个是很重要的。但当然我也要给予鼓励，就是亚修跟蝎子的精神，就是我还记得黑社会的这个败不复活一样的道理，就他们有再回来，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好的代表。那我觉得未来如果你们愿意，还是 Andy 哥还是会欢迎你们回来。那只是在才艺的部分，自己除了更加强以外，再想想看有没有什么更多更好的东西把它放进来，未来我觉得不会永远不会有这一天的。对，
懂我意思吗？再加油，再精进，再努力，再进步了哈，没有哭哦 ，OK 哦哈，心脏很强，你看亚修笑得多灿烂呐、啊，真的，还要再来，对不对哈？来，安娜，好好的来讲一下今天一个很特别的舞啦哈，让我们大开眼界，入选的感觉。我首先想要就是谢谢我的老师叫阿伦，然后因为他在舞蹈路上一路上给我很多指导跟建议、嗯，然后也谢谢小鹿，就是我的 partner 这样子，对对对，一起一练习，然后还有就是要谢谢各位评审老师给我的建议，然后还有谢谢各位一起参赛的，因为他今天让我度过一个很愉快的一天。耶，至少有学到东西嘛。对对对对。又加入棒棒糖啦，欢迎你来，请往上坐。哇，好棒哦！今天算是一个很圆满的 ending 哦。虽然呢有些人没有被选上，但是你们今天真的很棒，掌声加鬼吼给他们啦！他们今天不好的话是不可能今天还有这么好几个小时这样看你们表演，你们都已经是从几千人里面选出来了，希望你们再精进自己的才艺了。还有机会的，是没错，弟弟们要加油啦，好不好？淘汰赛很快就来了，现在在这边笑得这么开心轻松，好不好？皮要绷紧一点啊，马上要面对残酷的舞台咯。今天很开心，谢谢我们评审，谢谢荣嘉，我们就在这里成功的退堂啦，耶、yeah。